好，我们看这一题。这一题我们先看第一小题。第一小题，它说现在有两点 ，AJ 点的坐标是 7，BJ 点的坐标负3了。哦，这两点是，诶，竖线上的两点。假设 P 点哈为竖线上的动点，哦 ，P 点的话哈是那个竖线上的动点，在这里移动。好，那么他们说哈 ，AP 加上 VP 哈。 最小是多少？我们看哈 ，P 如果是在 AB 的这个左边，我就外面了。那么呢，它这个 PA 哈加上呢 PB 哈，一定是大于10啊。我这一段是10啊。如果 P 的话在里面的话，那么 PA 哈加上 PB 呢会等于10。那如果呢在右边的话 ，PB 加 PA 也会大于10啊。 那也就是说，什么时候它有最小值呢？就是 P 点，是在 A 跟 B 点的中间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它有最小值。最小值多少？最小值10啊，也就是说 AP 啊，加上呢 VP 哈，它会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10啊。所以最小值是多少？最小值就是10。这是第一小题。 那再来我们看看呢，这个第二小题哈。第二小题的话呢，它是说啊 ，x 哈减 7， 取决的值，加上呢 ，x 哈减 3， 哎，加3，取决的值等于 k， 它说无解的话哈，那么 k 的范围。 k 的范围是多少？我们知道说哈，这个相当于什么？相当于呢 ，x 哈相当于是 p 点坐标嘛 ，x 减7 哈相当于是 p a 啊，这相当于 a p 啊。a p 加上多少？这 x 减-3嘛，相当于呢 p 到 b 点的距离，就是 b p 啊。那这个等于 k。 k 的话呢，它一定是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10啊！它一定大于等于10。所以什么时候它会没有解呢？就当 k 哈，它是小于10的时候没有解。k 小于10的时候没有解，所以答案是 k 小于10。因为呢，这个 k 的话哈是 p a 加 p b 嘛 ，p a 加 p b 它一定是大于等于10。 那如果呢，这个 k 哈是小于10的话，那这个就没有解，也就是说 a p 加 v p， 如果这数字的话小于10，比如说是9好了，就没有解了，也就 k 的话也是小于10，小于10的时候，这个就没有解，所以答案是小于10。